就在飞逝幽马手足无措之际，亚克奥特曼从废墟中望向幽马。また力を貸してくれるのか。这是亚克与人间体的再次见面。在亚克同意帮助幽马之际，幽马拿出亚克魔方，在他将亚克觉醒器召唤出来之后，将魔方塞入觉醒器后，随即大手一挥，便将亚克奥特曼召唤上身。亚克握着砂锅大的拳头，将食堂中营救出来。食堂中真是遇到事情不要慌，先掏出个手机拍个小视频。亚克并没有理会他，而转身就奔赴战场。而这一只怪兽正是铠甲可兽杀过。亚克突然发动攻击，就是一招野蛮冲撞，一番僵持之后又是一脚，随后就给了他一掌。话说这岔贡从何而来，而亚克又从何而来？故事不得不来到三个月前，这个叫新本的城市近期不间断地受到怪兽的袭击。就在怪兽肆虐不断之际，亚克奥特曼出现在这个城市，他用双手给了人类以希望。怪兽防灾科学调查所内，除了人工智能优比之外，所有的人员已全部出勤。就在此时，幽马才赶了过来。幽马掏出手机，原来所长已经将他的电话打爆。于是幽马飞速赶往事发现场。这是一根矗立在天空中的怪兽大脚，调查所这次的任务是勘察这根大脚是否有生命。就在此时，幽马赶了过来，在所长的帮助之下开始对大脚进行扫描。就在此时，幽马检测到生命迹象。就在幽马震惊之际，大脚突然裂开，一只大狮子从脚中冒了出来。这只大狮子长得像一只熊掌，不等幽马对他攻击，他便灵活地逃之夭夭。于是幽马就飞速地追了过去。正在看家的幽比收到夏木林指令，赶紧过去支援幽马。收到指令的幽比赶紧出动，只见他将脑袋分离开来，脑袋负责出勤，而身体负责看家护院。而这只大狮子跑的速度比想象中的快得多，很快他便钻入洞中附到一大怪兽身上。就在幽马追逐之际，幽比的脑袋赶来汇合，两人交换情况之后分头开始行动。突然幽马便发现眼前的山洞有所异样，于是便手持手电筒上前查看。不知不觉幽马钻入了洞中，在洞中有一只大怪兽赫然转过身来，在他发现幽马之后立马冲了过来。就在幽马敏捷地逃出来之后，一枚光弹击中怪兽，而来者正是看着文质彬彬的食堂中。大丈夫ですか？あ、今朝の。返回基地后，食堂中向所里同事介绍自己，他来自全球防卫军，来此就是为了协助调查所工作。话不多说，便开始分析怪兽。这是一只装甲贝壳怪兽，他们平时喜欢生活在洞中，会为了觅食而来攻击人类和牲畜。但是食堂中指出，岔贡已被大狮子寄生，寄生后它会以石头为主要食物。由于寄生的原因，所以岔贡会非常暴躁地寻找食物。但是夏木岭有所不解，因为大狮子的元宿主已死亡16年，为何现在大狮子才冒出来寻找亲的宿主？只见食堂中一番思考之后，コーヒーを。嗯？诶？考えに詰まったらコーヒーでリフレッシュです。这个脑回路转得太快，直接将所长三人给搞蒙圈。一听说连最普通的速溶咖啡也没有，食堂中当即崩溃。优比也吓得哆哆嗦嗦将茶给奉上。此时优比的脑袋传来画面，发现路面有很多坍塌。突然出现在的大脑袋将优比给吓了一跳。时不我待，调查所必须快速出击。就在此时，岔贡果然已吃到城市之中，他现在身高已超过50米，还在吃人类的楼宇。就在这家伙吃得正香之际，防卫军的天启坦克赶到，天启坦克瞬间将沙贡给包围住，随后便对他发起饱和式攻击。但这家伙居然有个小脑袋喷出强酸，将两辆坦克逼得连连后退。而疏导群众便是调查所的主要工作，在防卫军一番陆空的攻击之后，沙贡没被消灭反而被激怒。幽马定睛一看，无数寄生的狮子从沙贡的体内跑了出来，而厂房之内无数的狮子也快速的繁殖。幽马赶来之后将群狮消灭，这次将工人给救了下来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战机撞到楼宇，食堂中为了救幽马被废墟砸中，这是食堂中第二次救了幽马。就在幽马叫天天不应叫地地不灵之际，一个声音传来，幽马。幽马四处张望之际，原来是亚克出现在幽马身边，于是便有了亚克大战沙贡的画面。面对只想吃东西的沙贡，亚克生拉硬拽将他给拽了回来，不料却遭受沙贡的反扑和顶撞，并且使用强酸击中亚克，亚克就这样被摔了出去。在人类惊慌之中，亚克奥特曼扶着楼房站了起来，岔贡的又一个冲撞咬住亚克的手臂，随后便是一个致命的撕咬。亚克奋力的砍击之后，这才将手臂挣脱。就在亚克想反击之时，岔贡突然亮出钛合金狗眼，在亚克被闪之际又遭受他的尾巴抽中。沙贡疯狂的踩踏亚克，被踩急眼的亚克一飞冲天，回头就是几招指尖光线，沙贡也不怂，随后反击，亚克居然被击落下来。见亚克一飞冲天，沙贡一个迂回便发射无数飞镖，亚克一个强攻不行，又被击中打了回来。亚克还来不及疼痛，又被沙贡补刀。无奈之下，亚克召唤出屏障抵挡，将盾推至岔贡面前时就给了他几拳，再闷了他一脑袋后，再次抵挡沙贡的闪电攻击。就在此时，亚克红灯开始闪烁，红灯闪烁的幽马感觉自己一下又能醒了，一个盾牌抡了过去之后又给了他一脚，
随后居然将盾牌掰断，直接想把沙贡给捅死。这个想象力是有点大胆。趁此时机，后退的亚克开始召唤必杀大招。一招亚克最终光线击中沙贡之时，这个家伙应声爆炸在浓烟之中。面对大狮子冒了出来，亚克召唤出木镜剑，一个回手掏就将其斩爆在身后。至此，亚克奥特曼取得了首战的胜利。